今天就想试一下叫啥词儿他俩能过来，结果又把自己整得两头为难。看电视，懒傻蠢蠢欲动，两个人不为所动。玩游戏。傻傻听着玩游戏就过来了。妈骗你，妈不想。其实我就想试试，并不是真的想跟你玩。玩游戏。没开2度又上当了。哎呀，玩游戏呀！孩子真当真了。看电视。哎，他好像更想看电视。看电视。这边两个人溜达下来了，那我就连他一起斗吧。吃零食。吃零食。这小子一听吃零食，立马加快了脚步，想往车上蹦，又迟疑了一下，思考了再三，决定从侧面蹦上去。他知道上侧面上，从正面上的话会把车给推跑，这一个惯性车会跑，你看那多尖啊！然后对着我就是一顿命令。坐下吧。那你想吃就得坐下呀。坐下。哎，对了，我的好宝贝呀！哎呀，流光水滑，今天面色不错啊。既然都这么听话配合了，那零食肯定得给了，真得给了。傻傻想玩游戏是吗？这时候人傻傻还在这等着呢，咱不能玩弄咪的心呢。看得出来不？他是真的想看。看他什么反应？看电视。这时候就出现了两难的选择，这边要寻思给他放啥电视呢，这边又要按铃吃零食。你看那脚上一直踩铃，都这么眼巴巴的瞅着，我先服谁呀？